今天最新消息，出口数字出来了啊，连续24个月的成长哦，连续24个月的红，6月出口是422亿美元，创了历年单次新高，难怪我们有好多营收报告公布都持续创高的个股很多啊。今天请孟道来刚刚好啊，今天看到出口数字的表现，并没有差是。逐月有在垫高，还在成长，这怎么看？我觉得要看的当然是我说从量的看角度来看，你会发现，好像每个月都在垫高。四月不错，五月不错，六月不错。但是你有没有发现一个很有趣的事实？每月垫高的时候，这边到这边大概成长1.5%啊。但是到从5月到6月的时候，这边只到0.3%啊，缩小了。对，就每个月的成长的幅度开始变小了。我觉得是它确实还在增，但是它的那个力道已经很明显，在慢慢在下来了。啊，这是一个问题哦。但是我们看到数字来看，电子的产品还是最好啊。是。现在来看到包括最新的电子零组件，对，成长年增出口19%的年增，机体电路。年增21%，成长也很棒。资通讯呢，整体来讲9%的成长，所以都是靠电子业啊。对啊，没错啊，因为这是为什么六月的电子业会成长的这么强，很重要是因为什么？因为之前其实中国那边的整个的封锁的那个期间开始慢慢在开放了。从5月开始，它其实慢慢在解封了。你看4月最惨，对不对？对，突然掉下来，就是因为上海封城。对，因为我们有大概有将近60%的电子零组件是出口到中国去的。所以我说很明显，中国那边的经济对台湾的影响还是明显存在。是，但是这样说法的话，等于说我们的六月虽然说比前一个月成长，但是开始下降。对，接下来下半年喽。要小心喽，反而真的就像市场所说的，电子业会开始出现修正潮、清库存潮，有这种担心，成长幅度不会再这样的成长了。确实，我觉得我观察到的几个领先指标，就是刚刚凯明讲的这些清库存的感觉，好像慢越来越了，对，越来越明显了。我们现在看了，我说两个，我说下半年会有两个杂音啊。那这两个杂音从两个领先指标来看，第一个是什么？我觉得你要去看一下景气灯号。它基本上持续绿灯，绿灯很好啊。绿灯基本上是所谓什么？是稳定，没错。但是问题是什么？它是从红黄灯这种掉下来的。是从原本对，然后呢热，现在掉到稳定了。对，没错。为什么要讲？对，为什么要特别讲这个？很重要是因为什么？你其实去看过去的历史，你发现到有一个很有趣的事实。什么事实？2011年那时候。基本上就是台湾开始展开这种所谓的景气收缩期的时候，那时候是什么？从红黄灯转到绿灯的时候，接下来呢，连续11个月景气开始收缩。意思就是景气慢慢掉下来了。就这里开始。对，没错。这也掉得太夸张了。没错，那我就说，你就发现这时候刚好很巧合的，从我们大概就从今年的3月一样，从到4月一样，从红黄灯掉到绿灯。是。这时候你发现到什么？整个景气是不是有可能复制过去的这个 case？ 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警讯。OK， 三月会不会是今年出口最高的当月？已经过去了，对，没错，就没了，没错。我现在开始虽然成长，但是幅度越来越小。是，没错，有一些迹象已经慢慢在出来了。担心是接下来第3季、第4季反而会变成下降，有这样的可能性存在。好，除了景气灯号绿灯，但是是从红黄灯下来的。是，没错。但是呢，真的杂音出现。那也要真的订单有掉才行啊。没错啊，所以我说现在你再来看另外一个，我就讲杂音二。什么叫杂音二？这时候我们常看到，为什么我觉得出口可能下半年不会那么好，是因为什么？你发现了我们常观察一个，你知道叫什么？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PMI 里面有两个细项，是看这种所谓的订单的这种强烈度啦。就应该说你的库存的销库存的需求，一个是存货指数，一个是新增订单指数。那我说看这个其实不是单纯的只是看这两个指数，是看那个什么？看他们的差距。我以前都只看 PMI 指数啊。对，没错。台湾很好啊，都50几、都在50以上看。下半年景气乐观。现在不行，这样看了。我觉得你要看细项，要看存货跟新增订单比较。对，里面常有一些魔鬼。什么魔鬼？你就发现到什么？我就讲了，你看，我把这两张图，蓝色的是 PMI 的新增订单指数，红色的是 PMI 存货指数。是。我说为什么要看差距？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2020年那时候疫情刚发生的时候，哇！掉到很低的时候，你发现到什么？蓝色的开始急速拉升，是有没有拉升的时候，它这个差距拉大了，代表什么？新增订单代表我今天我就是怕，我今天没有货嘛，大家狂订，我要
建库存、哦、但是你发现要什么建库存，这不代表建库存的那个压力，不是压力，就是它建库存的那个力道越来越强、嗯、所以这个差距拉大了。那存货相对来讲就是什么，我今天我如果存货越来往上的时候，代表我存货的累积的这些货量越来越多嘛、嗯、拉大的时候就代表它建库存的这样的力道强，但是你发现到什么，这刚好从今年，应该说今年开始，你就发现到这两个，应该说从一月那时候开始，这两个差距对开始变大了，变大什么？存货指数开始跟新增订单指数高过之后，还把这个差距拉大。最近才这样，还是已经出现？这个已经出现，你看到这个差距越拉越大，到即使到六月的时候，这个差距还在拉大。啊，我说这个是担心是什么？你翻到当我存货指数远大于新增订单的时候，这时候就代表什么？这时候你的客户这种拉货的需求下降了，开始下降嘛？还砍订单了嘛？对啊，我今天我的库存已经这么高的时候，我现在是担心什么？我是担心未来这个库存销不出去啊、嗯，所以我这时候连订单可能下定的力道都变弱了。好，这样是要个很大的问题，就是今年下半年最大的风险，是没错，因为一直担心就是如果需求不振，然后就会怎样砍订单？没错，砍订单之后怎样清库存？就是这样的循环，可能不会一季就解决了。我是觉得这个不会马上，我就讲，你就看前面这个，他也花了十一个月景气收缩嘛，十一个将近一年的时间嘛，所以我说，你说下半年很快就会马上反转吗？我觉得几率可能比较小一点。所以我们的乐观可能不要太乐观，是没错。赖天派哦，这次的状况哦，对啦，要稍微有点一些那个什么忧患意识，忧患意识啊。问题就在于通膨，因为就是要打通膨的关系才。打乱了整个景气原本好好的这种热度嘛，确实就是通膨的问题。对，现在看到最近几天，不管是我们刚刚公布的这个物价指数已经冲破3.59%，对不对？啊，六月好像最近才这两天公布的，没错，哎，都超过三了，没错。这还是只是主计处的数字哦，但是我通常不相信、哦，我都相信更直接的民间的消费物价的通膨。民间通常不可能只有这3%的觉得成长，你知道一个便当都涨多少钱了吗？嗯，哦，这多可怕、啊！没错，所以数字是数字，但民众的感觉其实是很痛的哦，因为薪资没有想象中的高嘛，没有拉得那么高，但是通膨却涨得很快，所以高通膨现在这个大麻烦。可能冲击影响会更久。对，我现在担心的是什么？因为通膨就像刚刚凯明讲的，你发现到我们的 CPI 基本上六月已经3.59%，它已经连续四个月都在3%以上。是，那其实民众实际的感受更清楚。不止三呐、啊。对，为什么更清楚？我就开玩笑讲，我自己常开去买一碗，现在蛋花汤过去大概20块，现在都40块了，涨了一倍啊！那你发现通膨才增加了几%而已，所以说民众的感受很明显比这个还强烈。是，那还强烈的时候，我就说了，因为你通膨已经维持一定的时间了嘛，这时候你造成什么？你发现到企业的获利很明显就开始出现下降，往下降。为什么会往下降？因为什么？这些通膨一直造成它的成本开始慢慢增加嘛，但是这时候你发现到景气没有像以前那么好，你很难把这个成本去做一个转嫁的动作。所以这时候下半年，我觉得企业的获利也许可能就慢慢开始在递减。我跟你讲哦，现在最近有怎样哦，成本上升让它难转嫁，对不对？因为它一涨价，民众就哇哇叫，而且感觉得很明显，它没有涨价，它东西给你变小，没错，东西给你变少。对，以前送你2颗贡丸，今天现在汤里头只有1个贡丸了。对啊，这也是变相涨价的一种啦。一样价格，一碗汤没变，但是贡丸少了1颗。没错，没错，有这种情况。对，这就是企业会这样搞，所以整个数字来看。你可能会看不到物价通膨真的那么可怕，其实民众感觉是很明显，是的，哎，没有饱嘛，对，吃下去没有饱嘛，但是怎么东西变贵了？因为东西变少了，对，没错，就是这样。但是呢，这问题来了，企业获利会下降，而且需求现在拉动的情况。又降低，又开始下降。我应该这样讲啦，我说因为这一波的通膨都是这种所谓的供给面或是成本面的拉动、嗯、啊，这个拉动过程中，我要讲不比需求拉动的通膨好解啦。嗯哼，意思就是什么？这个通膨不太好解，是因为它是成本推动。嗯，因为你成本推动的不是主导权不是在你手上。为什么说不是在你手上？很大的因素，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源头是因为什么？这一次的乌俄战争嘛。哦，原料。你说真的，乌俄战争，除非它不打啦。它基本上看起来下半年还会持续下去啊，是，所以你很多的这一些刚刚凯明讲的原料嘛，这些能源、油啊、油、天然气、啊，还有这些粮食，还有这些基本金属，看起来价格都还是会在高档的位置嘛，更不要讲这一次台湾很多的时候是面临这种输入性通膨，是，台币最近说真的虽然好像止稳，但是其实
以目前整个这一些所谓的货币政策的差异，我觉得下半年台币还是有一些贬值的，还会贬。那我们等于买东西还是贵，贵啊！你进口这么多的一些物品，你还是得它的价格还是往上走啊，所以我说它也会拉动你的整个的这些通膨的力道。是，然后现在要涨电价，更不要讲你要有电价啊，下半年还可能很多台风啊，那一些蔬果价格又要跟着上来啊，哇！所以我说下半年你说通膨会不会真的这样改善，我没有那么乐观。好。食物是最可怕的，因为涨幅最大，民众最明显感受。是，但是我一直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主计处就是不把这个民众深刻感受到的通膨价格可以好好的算进去？尤其是这食物反应是最明显的，是这个价格，那油价也是如此。对，没错。好，但是问题来了，那现在看起来，我们会不会因为通膨的压力造成了经济的衰退、需求的下降、清库存？今年的 GDP？真的，大家都开始在下调了。台经院是 4.1 哦，对，代表说剩下你们喽，其他通通掉到4以下。因为我们这时候是在四月那时候做的预估，哦，那这些很多都是我讲，大多数都是已经到六月做预估，所以其实你很明显看这个数据，大家可以看得出来，大家对下半年或者是对今年全球整个的这一些经济的景气，对台湾是相对比较没像过去那么乐观的。是，哦，包括从主计总数很明显，刚刚凯明也讲，他直接。在五月底的时候，把整个基准率从4.42下修到3.91，破四了。央行在六月中旬的时候也一样，从原本4.05下修到3.75，同样也破四了。OK， 所以我说很明显，你就发现说，现在大家担心的是什么？今年看起来除了通膨压力之外，也许经济可能也不像原本那么预期的好。那当然最主要的一些因素了，我说很多的一些变数你是没办法找，是因为什么？各国央行现在鹰派升息力看起来在加强啊，是这种加强的，对啊，你收资金很重要，是你会打击到你的消费，打击到你的投资啊。OK， 这些其实就会让你的经济稍微遇到一些阻力嘛，是，更不要讲这种地缘政治的风险啊，俄乌战争还在啊，还有一些也许可能其他地区的这种所谓地缘政治风险慢慢开始在升温啊，是，那这个又要留意啊。另外一个很重要的是什么？大家更担心的是景气衰退嘛？哦，对呀，这种经济衰退，尤其台湾，我讲原本大家担心是什么？中国的经济下行风险比较大，但是你发现到美国最新的第一季的哦，这样的经济成长率是-1.6，对啊，第二季包括刚前面负二啊，对，可能是刚亚特兰大银行是-2.1嘛，那另外一个就我们前面有提到的，这种所谓那个联邦准备银行，他也提到啊，基本上是-1.9，是每个看法都是第二季还会再衰退，所以我说现在中美两大全球这样的一个领导者经济领导他开始在往下掉的时候，你说全球经济是？会好到哪里去？对，那台湾基本上又是一个出口很重要，是，对台湾经济产生供需很重要的国家，这时候对台湾的影响一定也会更大。好，谢谢孟道告诉大家。那这样讲的话，大家就知道咯，剩下台经院了，我们月底就看台经院的数字啊，好，是不是真的大家通通下修到四以下了？但是呢，讲到这个问题，说到底是落底还是熊市的中场休息？看起来好像。专家都认为只是中场休息哦，不过呢，还有一个指标可以好好的评断我们在中场休息的熊市当中到底现在到了哪里。立刻请曾维上来告诉大家，什么叫做戴维斯效应？用戴维斯效应可以看得出来，我们现在走到熊市哪个阶段啊？什么是戴维斯效应呢？好，我们简单提一下哦，用的好高深名词哦。同时哦，就遇到了市场估值跟这个业绩波动，好、哦，产生了什么叫做倍乘效应？简单的来讲哈、哦，市场估值就是本益比啦，然后业绩就是 EPS 啦，懂了吗？本益比跟 EPS 来做比较，对，讲了一大堆学术掉书袋，它其实就是本益比，这个就是 EPS。那但是最重要的部分，它当它在波动的时候有上下，它就会有倍数的乘数效应，乘数效应，所以它造成的结果就会波动非常的大。哦、那这会就决定说，我们的投资人你到底是要投资股票、债券、或者是我干脆我就现金？是好，所以在这里面，它整个切出来哈，大陆的经济经理人，他们很多人最近都在用这一套。我后来发现拿回来我们台股还蛮准的、哦，待会回来就立刻用这一套告诉大家，我们现在既然是在熊市当中，是我们现在站到哪里了？是刚刚开始？还是到熊市中段，还是说熊市末段？待会回来说，马上回来告诉你。